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现场啊。所以呢，其实，大部分现在判离的最主要的比例比较高的都是外遇，对不对？比例应该比较高的哈，目前看一个是暴力的部分，暴力家暴啊，但家暴包括肢体还有精神暴力、语言暴力。那语言暴力现在这一块占的比例也很高，嗯，好，因为有些人不是一定出手，可是他那个言语到达是非常不堪的，有些那种语言暴力还不用脏字，没有错，有些是没有脏字，可是法律评价它是一个不堪的话，它里面一个字都不脏，好，可是法律要去评价它，比方有些是羞辱性的，有些是贬义性的，他永远把另外一方是踩在脚底的，好，或当然另外一种恐吓性的，这些都会认为是一种语言暴力啊。语言暴力这个就是家庭暴力占离婚案子里面应该是很高的一个比例。再另外一个就是一个所谓的一般人所谓的外遇了，但外遇这个部分的呈现会是怎么样？就是说，因为这个部分证据是相对比较困难的，所以一般在离婚的部分，有些大致是我们所谓的违背婚姻忠诚嘛，大概拿到的证据。那我问你，如果是离婚原因是外遇，通常是外遇的那个人提出离婚，还是被背叛的那个人提出离婚？其实哈，这是有点意思的哦，就是说我通常因为是说，好，你外遇，我就要跟你离婚，可是好像往往不是这样哦，或者说我因为外遇，所以我要跟你离婚，我被吵啊靠你的呀。就反而是这个不愿意离哦，这当然这个情况是各种情况都可能会有的一个状况啊。但是我们看到蛮多有一些这个，我只能说我们看到了一些这个比例上哈，有些是先生外遇啊，先生外遇的一个状况啊。但通常先生是不想离，那等下讲啊，你外面哦，那个当小三的一定要很温柔，你要 hold 住这个男的，然后呢，你们那让这个男的哈，他也不会失衡，他会觉得说啊，我如果跟这个小三在一起，哎，我的原配好烂哦，什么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在两个女人在较劲的同时，这个男人居然有决定权，说我要选择他还是他，你是谁呀？就是美人姐讲的，你又不肯负责，可是你又握有最大的权力，所以这个是很所以这对很多这个太太这边是非常辛苦的。他不愿意离，可能没办法协议，就要透过一个诉讼的方式。对，然后那个婚姻的背叛哦，我现在发现，他对一个女性而言哦，他那个杀伤力哦，就是说我们常看到那个，就是说他那个痛哦，相对于其他那种一般的民案，其实那个痛跟冲突以及那个激烈性是非常非常高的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他的先生背叛我，好，他心底的那个痛。所以我们常常看到案子里面，其实那个痛会转换成一个什么样呢？他会有一些非常激烈的行为，好，他会去找小三，他可能去找男方的家人等等，那行为是非常激烈的，好，甚至有些到达不合理。为什么？他说我实在痛，我需要一个出口去发泄，代表那个婚姻的背叛对一个女性而言其实是非常重大的。这也是为什么，就是说，因为这样婚姻走不下去，所以要提离婚诉讼。那因为又不肯协议，那我只好打离婚官司。因为有一个案子是蛮有趣的，就是说一对教授夫妻，然后他们其实都是高知识分子，也都有很不错的收入。那结婚很多年一直没有小孩，那没有小孩原因是因为老婆不生，但是老公一直想要小孩，那老公很爱这个老婆嘛。那因为这个老婆她不愿意生，但是老公又希望她生，所以她就会防着她老公。比方说，她会担心老公保险套吃破啊，她会担心老公刻意的要在里面这样子啊，所以她会躲着老公，不跟老公发生关系。那这个老公就跟她沟通说，我们其实现在有很稳定的工作，我们是什么都有，就缺一个孩子，我们来生孩子吧。那这太太就，老公一直撸到话，就跟她说，我就是不想生小孩，你要生，我可以允许你在外面跟别的女人生，或者是，你真的要逼我生小孩，我们就离婚。那这男的就很痛苦嘛，他就真的很想要小孩，所以他又不想离婚。那就这样过了七八年，感觉好像都没事。但是其实这个老公呢，就在学校跟一个研究生发生了师生恋，就晕船了，就爱上了一个年轻貌美的学生。那要命的是，他还让这个女学生怀孕了，老婆都没有抓奸，因为他觉得老公很爱他嘛，就让这个女生怀孕了。那这个教授他一定要负责任嘛，那他就想说，而且他一直想要孩子，对，他想说老婆已经讲了嘛，他大不了去跟外面的女人生，不然就是离婚嘛。他就回去家里面，对，他就跟太太说，我弄了个婚外情，还闹出人命了，怀孕了，闹出人命，对，怀孕了这样。然后我想要这个小孩，我不想，他一直渴望有个小孩。这个太太突然就崩溃了，他说，
我当初说要跟你离婚，那只是讲气话，因为你一直辱我，然后我不可能跟你，我不要离婚。那这个教授就觉得是你当初就说了，要不然你不离婚，你还是要就要接受这个女生的存在。于是这个老婆就去告他们通奸。通奸。嗯。那他出庭的时候，这个教授就陈述，他说他这太太就是他很爱他没有错，但是后面的两年就是因为他不生嘛，我要碰他不让我碰，或者是就是那个过程是很。没几下就不协调了，对对，就不协调，没几下，然后而且他就是他的过程，象征心理如何？对，那就等于说，这个天生说我也是一个男人嘛，我有我的需求嘛，但是我太太她自己也这样讲，但是因为这个话没有人可以当证明，所以法官当然是不采信先生说，老婆说你可以去外面生啊，或是离婚啊，对，但是他后来是怎样呢？通奸成立，但是也判离婚。通奸是一定成立的，对，因为她已经让她怀孕了嘛，那一定是有接触才会怀孕。但这个案例就很特别，就是她判通奸成立，可是她也因为这个男教授去诉请离婚嘛，法官也判离婚，因为这个太太就是没有办法跟先生发生关系，因为她会觉得我一定会生小孩，所以后来就被判离。然后这个女教授呢，就如果你当初是跟老公协议离婚，其实是你还可以分一些有的没的，虽然他自己也有钱嘛，但最后就是老公也没有了，是，那是用协议的方式。不，冰君就是嘿，那个这个十年以内的婚姻55%，好。那所以好像这个结婚久了不离婚，这感情就比较好的吗？当然不是了，因为其实青春有限啊，然后觉得回头太难。就这样，就那么简单，所以真的还有青春。对，为什么是五年比较快啊？因为还年轻啊，还有机会。而且那时候冲突也真的比较多。啊，我还真的蛮觉得，就真的是叫如鲍鱼之肆，不闻其臭，久了你就习惯了。对对对，以前被老婆打。有时候我觉得真的好多，我看到很多哇，天天吃鲍鱼的，而且男的有些钱的纠葛没那么大啊，钱的纠葛没有那么大。因为他们经济条件就好，经济条件因为才五年嘛，有些那个钱之间没有很好解决，很好解决，比较好解决。越久那个，越久或者没小孩，越久钱越难，跟越久越难，越难对对对，钱已经花完了。追不到对方，竟然杀死对方的妈妈，这年头谈感情为何这么恐怖？一犯再犯，还是没被判死刑，到底正义何在？周一到周五晚上11点，请收看新闻娃娃哇。